我就带大家一起认识我们的国家中国。来，跟老师一起念：鸽窝国，鸽窝国；鸡鸭家，鸡鸭家；国家，国家。老师，老师，怎么了，同学？国家是什么呀？国家，国家呀，就是我们大家的家。中国一瓦顶成家，都说国很大，其实一个家，一心装满国，一手撑起家，家是最小国，国是千万家。在世界的国，在天地的家，有了强的国，才有富的家。国是我的国，家是我的家，我爱我的国，我爱我的家，我爱我国家。老师，老师，原来我们的国家这么大呀。当然了，来，我们继续上课。鸽窝国。